哪个是瓦工师傅？咱们瓷砖进厂了之后，第一件事要干啥？清除地砖。也是经验的事，我说的是理论的事。其实第一件事要跟业主来确认一下这个砖。如果说你这边忙活半天，你给铺完了，业主说这不是我要的砖，那不是麻烦了吗？哎，对，咱们瓷砖背面是不是会有一个脱模剂？它是为了容易剥离瓷砖，跟原来做瓷砖的时候底下那个连接地方，那样贴的时候呢，它会跟沙子水泥也不粘。如果有的话，就拿湿布然后刷一刷。没有的，然后剩下一个就是图纸上那个起铺点不一定对，跟着排布一下。对对对，他们会给给了我们保底板方案，但是呢都会有一点小碎砖。我们是希望这个过道还是一个比较通畅的。对，是这意思。然后还有一些呢，就是卫生间的这砖，有的业主喜欢横着铺，有的喜欢竖着铺，也需要跟业主确认一下。对，因为下次装就至少20年之后了。如果说你落个遗憾，你肯定这段时间是心里不舒服嘛。其他的咱们就贴的时候呢，看那个砖的翘曲度，不合格的砖不要贴。如果少量呢，咱们挑出来让厂家拉走；如果是量大，停下来啊，让它全部换货。就这个咱们在贴的时候一定要把控好。进主页看更多装修干货。